欢迎各位又全面进场。如果你是喜欢我的节目，希望你可以免费订阅我的频道，多谢大家的支持。话说 CNN 今天就刊登了一篇专访，受访对象就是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他就直接踢爆武汉政府，说在疫情爆发初期的时候曾经隐瞒关键资讯。很明显，现在的势头就是要将责任归咎到地方政府身上。在这一篇的专访当中，钟南山首先就讲到，说当局是不应该自满的，因为爆发第二波疫情的风险就越来越大了。在最近这几个礼拜，黑龙江省、吉林省和武汉市都分别出现了群聚感染的事件，因为大多数中国的民众都缺乏抗体的关系，仍然就很容易受到感染的。他就说，目前中国仍然面对着巨大的挑战，状况就不比外国好得去哪里。跟着这一段就紧要了，他就坦诚武汉地方政府在去年12月疫情爆发初期的时候，是曾经封锁有关疫情的关键细节。他就率领过专家小组在1月18号到武汉调查的。当时他就接获很多医生和学生向他指出，说当地的情况比起官方公布的更加严重，而当地政府是不愿意讲出个真相的。钟南山还提到，说武汉官方公布的个案数字持续了10日以上都还是41宗，但是海外的个案数字就已经开始增加了。于是他就起了疑心了，他就说不相信这个结果，所以就一直地追问，要求当地政府必须要给他一个真实的数字。他就认为他们很不愿意回答这个问题。钟南山追问以后，武汉政府两日之后公布的个案数字就升到198宗了。钟南山还认为，中央政府在1月下旬开始主导应对疫情之后，官方的数据都是正确无误的。因为中央政府就宣布了，说所有政府部门都应该通报真实的数字，否则就会受到惩罚。所以从1月23号以后，钟南山就说所有数据都是正确的。这个呢，当然我们一会就会分析，完全就是将责任抛到去武汉政府那里的。好了，最后在这篇专访当中，他就提到，说中国疾控中心在2月初的时候，就曾经花了两个礼拜的时间去调查，到底武汉病毒研究所和石正丽的实验室是不是出现了什么差池呢？但是就没有找到任何的结果。这一篇的专访的信息量当然是非常之多。首先来到讲，这一篇专访当中钟南山所讲的说法，很明显就并非他的个人意见来的。肯定就是官方借他那把口来到去作出一些放风。否则的话，钟南山本人也都断然不会自己站出来指控武汉市政府曾经在疫情爆发初期的时候隐瞒过一些关键的细节。这个很明显就是得到了官方的授意的。大家可以回想一下，他在1月20号的时候才出来说，喂，这件事是有机会人传人的。他当时都很明显是配合官方的步伐啦。因为当时人传人这个机会就已经是先后被很多不同的专家学者都提出过的了。但是他一直去到1月20号的时候才直认不讳，显然就是当时他才获得到官方的授权，将这个真相公告天下啦。第二样东西就非常严重了，喂，很明显大陆就是要将整件事的责任归咎下去武汉市政府这班地方官员身上。现在钟南山这样走出来讲一讲，喂，等同于是将整件事件定调，即是说在疫情爆发初期的时候，中央政府都是蒙在鼓里的，中央政府都是受害人，因为地方政府隐瞒了一些关键的资讯，因为地方政府误导中央，他就是要为这件事件定了一个这样的调子，使到这个责任就不上中央了，所有锅就由那班地方官员背了。但是我相信大家应该记忆犹新的一个访问，就是在1月27号的时候，中国中央电视台曾经访问过武汉市长周先旺的。在当时他一定是已经意会得到自己将会成为代罪羔羊，所以在那一趟的直播访问当中，他就突然之间爆肚，而由于是直播的关系，当时是咳不切的。他究竟讲了什么呢？他就说，因为这一次的病毒是属于传染病，
根據中國的傳染病防治法是必須依法披露的。而身為地方政府，他在獲得了信息和授權之後才能夠披露出來。這一點在當時有很多人就不理解的。後來特別是在1月20日國務院召開常務會議要求屬地負責之後，他們的工作就主動得多了。周先旺市長言論的下半部分後來就遭到了官方媒體的刪除，但是由於這個訪問是直播的緣故，很多人就已經將整個片段錄起了，所以仍然是有完整的版本可以在網上找得到的。周先旺這個說法，喂，顯然就是跟鍾南山的說法是有很強烈的矛盾，是不是？根據周先旺的說法，就說在1月20日之後地方政府的工作才能夠主動得多嘛。換言之，在1月20日之前，地方政府每行一步肯定都是受到某種程度的限制的，否則他就不會說這句說話出來啦。在他的立場至少來說，這個責任就不應該由武漢市政府來單獨承擔的，因為中央政府都某程度上有責任的。但是根據鍾南山的說法就不同了，他就說是地方政府不願意將那個真相說出來，是地方政府隱瞞了一些重要的關鍵資訊。而中央政府在1月下旬主導應對疫情之後，喂，他就說那些數據是真實的了。換句話來說，就算是有隱瞞都是地方政府隱瞞，而中央政府是沒有隱瞞，即是說那個責任就是完全屬於地方政府了。所以鍾南山和周先旺這個矛盾大對決就在於責任誰屬的問題。責任誰屬的問題當然是非常重要啦，因為現在就是中國面對著國際社會，喂，這個追責殺賠的呼聲是越來越強大嘛。喂，當國際社會的疫情都開始漸趨緩和的時候，大家就開始會想一件事了，喂，到底這件事是怎樣發生的呢？到底來源是怎樣呢？到底有沒有一些國家是牽涉到一些疏忽或者是隱瞞呢？喂，大家就在這裡來說要獨立調查了。好了，現在卒之就由鍾南山把口來放風了，是啊，有責任的，不過呢就不是中央政府的責任，而是這兜友仔地方官員的責任。咁就難怪呢位土家族出身嘅周先旺市長暫時仲保得住嗰頂烏紗啦，因為方便有朝一日，喂，如果要追究起責任上嚟嘅時候，就可以交人啊嘛。大家可以睇下喺吉林省嘅舒蘭市啊，喂，當地只不過係出現咗31宗嘅個案啫，舒蘭市委書記馬上就已經遭到革職落台啦。哇，那個問責速度同武漢市係咪爭得遠啊？咁點解要保住周先旺啫？好明顯就是將來喂有朝一日真的要追責殺賠的時候，就好落台咯，找個地方官員出來做替死鬼。喂，而且呢鍾南山也都講到一件事是非常重要的，就說呢隱瞞真相只不過呢就是由這個的地方政府去隱瞞而已，因為由中央接手了去主導這個應對疫情之後呢，就已經沒有再涉及任何的隱瞞了，而且其他地方政府亦都唔敢隱瞞，因為咧一旦隱瞞嘅話就會遭受到懲罰嘅。但係呢一個所謂嘅官方數字又是否真確無誤先？根據呢一個嘅外交政策期刊踢爆就話咧大陸嗰個真實嘅個案數字係去到成60多萬宗嘅喎。咁到底邊樣先係真啊？所以點解國際社會成日咁堅持話要搞一個獨立調查委員會就係咁解啫嘛？唔查一查點知邊樣嘢先係真呢？喂，之前大陸都話冇牽涉任何嘅瞞報漏報嘅喎，點解而家嗰個話風係會轉咗嘅咧？就話係有，但係只不過係武漢嘅隱瞞咧。之前一直堅持都話係冇嘅喎，咁擺到明就係要圍住追責殺賠關上大門啦。第三樣嘢就係大陸咧就試圖以一種官修歷史、官方真相嘅辦法嚟到去壓到獨立調查，即係話咧，喂，佢哋內部已經查咗咯。包括鍾南山自己講話，喺中國疾控中心喺2月初嘅時候就曾經查過呢個武漢病毒研究所同埋石正麗嘅實驗室啦。咁即係話咧，佢哋內部已經作出咗調查咯。包括咧對於疫情嘅隱瞞啦，包括對於實驗室嘅處理啊，全部查咗咯。喂，但係呢一樣嘢能唔能夠說服得到國際社會先？你自己人查自己人，甚至乎連世衛組織嗰啲專家都冇辦法參與其中嘅。好啦，面對住國際越嚟越強大嘅獨立調查嘅呼聲，而家忽然之間就由鍾南山嗰把口講出嚟，就話已經作出咗一啲嘅調查㗎啦，已經查明咗係武漢嘅隱瞞啦，已經查明咗呢個實驗室係無關啦，其實個實驗室已經不再係個重點啦，係咪啊？
到底呢樣嘢係自然生成又好，係點樣都好，已經並非個重點啦。個重點就在於到底有冇隱瞞啊嘛。如果係有隱瞞嘅話，就難辭其咎啊嘛。呢種以官方真相壓倒獨立調查嘅辦法啊，喺應對香港問題嘅時候就可能用得著啫。喂，國際社會到底會唔會買你帳先？國際社會會唔會信以為真，然之後放棄獨立調查先？嗱，呢個就成疑問啦。好啊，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